你有没有遇过钥匙一直开，坐垫却打不开，坐垫线断在里面了？我们更换完之后，目前非常的好开。天神哥教大家一个小技巧，最近因为清明时节的关系，很常下雨，我们会建议大家在里面上一点油，那锁头就会变得比较好开一点。这样子你学会了吗？机车竞选找 Hanson，我在万华等你来。